吃。真的写到不知道讲什么了。从略微出风啊，但是不要把它写太尖。因为说他们的出风啊，只是形式上出风，内劲还是在收回来那种感觉。抖动一下。五、哦，我也是写到多到都不知道讲什么。十，这个女要竖直一点呢、啊，腰身那个窄一点呢、啊。这样看起来才会像偏旁，口一样是偏边，细到粗压下来一点，截去，这里是灵动的，这里是浑厚的，扭转一下，勾起来，截，削，削短。走进来，重按轻提，学到，对不起，短。不，总算有点变化了。哎呀，长得不太一样。点，